去换身衣服吧，你全身都淋湿了，要不然会感冒的。你先回去吧，我想一个人静一下。 求你了，先回去吧，雪兰。 行了，你昨晚一直在这儿，我担心你再出什么事儿，所以就没回去。昨晚我……不，我煮点粥给你喝。不用，我没有胃口。多少还是吃点吧，吃了东西才能恢复体力。 第一次下厨，没经验，只能给你煮白粥了。谢谢啊。是不是很难喝呀？要不我带你出去吃吧？不用。 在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昨天我给金石川送的鸡汤，不知道他喝了没有。没有口就别喝了，别勉强自己。 是啊，很多事情都勉强不了。我明知道我们已经分手了，明知道他不想见我，明知道我不可以想他，但是我还是忍不住。我是不是很没出息啊？ 时间久了就会忘记了，啊！我好想他，我忘不了他。十年，整整十年。这不还有我呢吗？啊！别害怕，我会一直陪着你，陪你彻底的忘了他。 谢谢你啊，老胡，昨天晚上一直陪着我，你就别担心了。先回去吧，我想一个人静静。好，你需要我的时候，随时联系我，我一直都在呢。
你明明知道自己腿伤得有多严重，还大半夜跑出去淋雨。不过还好，这次伤口没发炎，要不然你这条腿就真的废了。治疗了，也没有什么用。什么意思？想放弃治疗是吗？你知不知道我们医院所有的医生为了你这条腿，每天没日没夜的给你想方案，你凭什么就放弃？我坚持还有什么意义？怎么就没意义？我告诉你，我不允许你这样对自己不负责任。你记住了，你这条命是方怀用他的命换来的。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伤成这样都住院了，也不通知我。要不是老文告诉我，我还蒙在鼓里。你这不是小病小灾，这么大的事儿你瞒我，你还有我这个爷爷吗？不想让你担心吗？我能不担心？你这伤，应该治不好了。什么叫治不好了？啊？只是说有可能，又不是说绝对治不好啊。你打起精神来，别垂头丧气。只要有一分的希望，就要尽100%的努力，不能放弃。小徐呢？他知道你受伤住院吗？分手了。什么？什么时候？是因为你受伤？啊？不是。那他不知道。他不知道我受伤。你瞒着他。我伤成这样，爷爷你自己看。我当不了消防员，我也保护不了他。这几天我连站了。我都站不起来，我跟一个废人有什么分别？我怎么可能拖累一个女生？我怎么可能让她来照顾我？感冒加过度疲劳引发的低血糖，打个针休息会儿就好了。谢谢。哎，没事。曙光把夜空照亮，落在肩膀是你许的愿望，在我身旁你的目光炽热的流淌，能不能给我你的手掌，
Because I love you, I miss you, I need you。 追光的人总会在某刻停留，拥抱着心跳依旧，一直守候在你的背后，是我被你照。奔向我的方向，奔赴了梦想，也经过我们过去时光，为我实现那些愿望，收集着微光，才重逢别来无恙，有你在身旁。 I love you, I miss you,I need you。 追光的人总会在某刻停留，拥抱着心跳依旧，一直守护在你的背后，是我被你照。I miss you, I need you。 回忆忘了，时间从不曾远走。你说怎么样？守护的那颗缘由，我的腿伤了，我也没有事，我就连保护你都做不到。不对，其实船上肯定有问题。